很多人反映嘛，涨太多，涨太凶，太贵不敢买。哪些股票还会再涨？我们先不管高价低价的问题，你现在知道哪些股票你现在买年后还会再持续涨的吗？我现在讲神盾，你们一定相信嘛？那除了神盾家族之外，哪些股票你现在买年后还会涨？这是第一个问题。欢迎收看飆股智囊团，我是你的老朋友宇哥啊。今天已经是礼拜三了，那剩下礼拜四、礼拜五、下礼拜一三天就要封关。今天大盘大跌140几点，我想很多人看了这个指数大跌啊，心里面都不是滋味，很害怕。那在年前，很多人选择是赶快卖股票，不敢进场布局。有些股票呢，看着它一直涨，不敢买。很多人很懊恼，我知道。今天大盘跌了145点，其实最重要的跌在台积电身上嘛。台积电跌了14块钱。那你扣掉台积电之后，其实大盘跌幅不重，而且啊 ，OTC 啊，你看 OTC 上涨有490家，下跌478家，大盘跌了145点，上柜市场上涨加速还比下跌的加速要来得多，这不是行情，什么是行情？神盾，我有没有讲过？我说就是做神盾，我说他在走主升段，这个话我2个礼拜前有没有跟各位讲过？我1个多礼拜前，就算没有在2个礼拜前，1个多礼拜前，当神盾他宣布要切入到 IP 领域的时候，我当时就跟各位讲，他在走主升段。我说当时安国从10月25号宣布入股星河半导体，到神盾1月15号也宣布要投入的 IP， 中间隔了2个多月。那你看，其实安国今天还在涨停板。神盾这个已经嘎爆了，所以神盾集团神盾涨停全雷打，对不对？安国涨停全雷打，安格涨停全雷打，有没有？我过年之前跟大家带大家从40几块钱的安国一路看到今天来到涨停板169块钱，各位已经大涨3倍了，从42块钱的中低价位股票涨到169块钱的高价股，请注意哦，是从低价股一路带着你变成高价股。神盾当然了，我们介入的价钱是比较高一点点啦，108点，因为它本来就比较贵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它从中价也开始变成真正的高价股，今天再攻涨停272.5元。3天2只涨停板，请注意哦，当你的股票从中价位涨成高价位的时候，后面的含义是什么？你前面中价位你一定敢买，你也赚得到。可是很多人反映到高价，老师这股票一直涨，
我买不下去，太贵了，变成高价股，我买不下去。那你买不下去，就代表说这个行情你没有参与到。可是，当它在中价位的时候呢，你一定可以参与。安国也是一样嘛，42一路到169块钱。我也告诉大家，神盾你没有我带，你绝对不敢买了，你绝对不敢买，对不对？安国就是个最好的例子嘛。安格呢？今天有没有创新高？我之前跟大家讲，我说2023安国带你大赚，2024小安国会更飙。这个我不是今天讲的，神盾在走主升段，这个不是我今天讲的，而这些股票都从低价股涨成中价股，涨成了高价股了。但是我刚刚讲到，很多人反应嘛，涨太多，涨太凶，太贵不敢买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把它分成两个问题，第一个，哪些股票还会再涨？我们先不管啊，高价低价的问题，你现在知道哪些股票你现在买年后还会再持续涨的吗？我现在讲神盾，你们一定相信嘛，对不对？但是神盾我看我再怎么讲，没有我带你绝对不敢买了，你一定说老师你带我追高下去，还有人放空它。那除了神盾家族之外，哪些股票你现在买年后还会涨？这是第一个问题，你知道吗？那第二个问题，如果有一些股票会像安国一样从低价慢慢养成高价股，请问各位，你是不是可以买得起？你是不是可以买得到？你是不是可以赚得多？今天就这两个问题跟大家去想一想，从低价养成高价股，从低价陪你做到变高价股票，对不对？你大家都不敢买嘛，安格攻上涨停板，再守住再创新高，有没有？对，我请问各位，是不是全垒打？安格、安国、神盾嘛。好，那另外哈，其实像这个高价股，我不止一次跟大家讲，当然大家也认同我的讲法啊，1000多块钱的股票等于你100多块的股票买10张，大家都认同。可是很多小资朋友，他们就是可能资金大只有100万啊，资金大只有100万，那你100万的情况之下，你要买中高价位的股票，他负担不起，这个也没有办法。我说，但是你如果资产多，或是你真的听得懂我讲的，其实你139万去买一张嘛，对不对？涨到2250块钱，这个是我公开在市场上讲，我9月份公开跟各位讲的，从高价变成超高价，从1000到2200，涨了860块钱，甚至短线1月份的时候，大盘在下跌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我说尾影会创高，有没有？记不记得我这时候跟各位讲，我要带你1860块钱，短短几个交易日，没有几天创新高，那你就是赚这390块钱轻轻松松，原行情轻轻松松的赚到了，是不是啊？你们的声音我都听到了嘛。富士达我400块钱买进，今天涨停板，我中间还做了价差，这个不讲。你光是第一笔单400块钱跟我买进，到今天已经大赚164块钱，
400元买进，中间又加码了6805的富士达，今天来到55元，这个讯息盘中发的，尾盘公告涨停板564，164块钱。我还有一些股票，这个给各位看的没有关系啊。80409九安也创新高啊。可是很多人反映嘛，老师啊，太贵，太高价，一直涨，我不敢买。所以我说从善如流，我说带大家哈，我们要有一个帮大家去让你能够买得起，你能够买得到，你能够赚得多。就像安国一样，从40几块钱涨到169，从低价股变成高价股。有没有这个安格、讯星、秦雅？这个秦雅是不是低价股？我说有的十几块股票，十块涨到30块钱，涨两倍。十块到30块是涨两倍，20块钱到30块钱是涨五成，对不对？4×8。这低价位的股票，这大家都买得起嘛，所以我会带你做这种100元以下的股票啊。那当然最近这几个交易日行情比较震荡，我知道，你看现在讯息嘛，这高价股你不买没有关系，我们也获利出清了。可是细光子的行情，对不对？我们抓到了讯息，那今天我一出手讯息第二直奔涨停板，一买就直奔涨停，一买就直奔涨停板。这个就是我跟各位讲的百元梦计划。什么叫百元梦呢？买100元以下的股票，圆你一个梦，从低价股陪你让它变成高价股。所以百元梦计划，帮你找回失去的元月行情嘛。安国当时从42块钱低价股变成高价股，安格从70块钱的低价股变成今天，对不起，103块钱，这个没改到涨停板，不止47%了啦，对不对？所以把握机会，我们今天一出手讯星第二，一买就直奔涨停板，好不好？把握时间，把握时间，跟上我们的百元梦计划。不知道怎么操作的，打电话给你的服务人员。那如果您在 YouTube 上面观赏我们的影片，过去这些行情有没有尾影？你看了从9月份看到现在，不管是波段的800多块，还是元月份带你买进的390块钱，你一定掌握得到。可是你们的心声，我说过，我从善如流，所以我推出百元梦计划。所以百元梦计划就是带你买100元以下的股票，让它变成高价，就像安国一样。所以我讲哪一些股票在过年之前你要买，而且是中低价位的股票，到年后它会持续上涨，那从低价涨成了高价，这就是我们节目的一个宗旨，好不好？任何问题欢迎跟我们的助理做联络，祝大家天天都有涨停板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